我去睡会儿。嗯。 Terima kasih telah menonton! you 起来了，你知道几点了吗？七点了。八点了。难怪。难怪什么？睡不成。你一大早起来，午饭也没吃，睡得沉才怪。 菜和汤我已经做好了，你起来，我传给你。 你等会儿，你别先喝汤，先吃菜。做了这么多，没喝汤马上就吃饱了。吃菜。你不吃啊？等你一起来，我早饿晕了。我偷偷喝过汤，你先吃，我看着你吃。 嗯，我们家睡美人终于醒了，能自主吃饭，真好。我什么时候不自主吃饭了？我本来以为你太难过就要生病，生病了就在床上起不来。